嘉义哦，他在这里干嘛？没有，找朋友。找朋友在哪里？没有住在路上。面对警方盘查，年轻人越说越心虚，包包打开一看，一秒露馅。这个我不知道，我就拿这个包包丢。啊，拿这个包包丢了。啊，就是叫你去做诈骗的啊。谁叫你去哪的？要去哪里？从网络上面找的。眼前斯文帅气的年轻人说自己从嘉义北上，在网络上找高薪打工，应征的工作很简单，对方要他穿西装领钱就能够拿日薪1万块钱，而且公司准备好工作包，有定制的西装，还有外派经理的识别证，相当派头。他北上领走被害人的钱后，立刻到诈骗集团指定的商场公厕和收水手碰面，依照讯息指示交付款项。为了确认身份，诈骗集团还要叫战手册，要这个车手现场听到2声的敲门声以及2声的咳嗽声之后，再把赃款交付给收水手。这套包包全部的东西都是在嘉义那边的。才拿到赃款就被警方盯上，年轻人认了，受不了高薪诱惑，成了车手。台北市骗取被害人新台币30万元，并立即回到新北市三重区的商场厕所，将钱交给收水手，并谨遵集团教战守则，正准备制造断点时，就遇到警方查获。暑假期间想多赚点零用钱，但天底下没有不劳而获，一时贪念让自己成了诈团车手。三立新闻从邵子昂新北报道。